没见过如此沉稳犀利的小孩哥，开球有下的他波澜不惊地观察球形，并在短短几秒钟就规划好了清台线路。接下来无论是准度还是走位，他都能像职业球员一样得心应手。好球！起手就是一杆识大力沉的爆杆响带，难以想象小小的身体竟能爆发出如此强大的力量。作为全场最犀利的天赋型选手，即便是大角度的中带，小孩哥同样是不费吹灰之力的轻松打进。漂亮，又是一杆手到擒来的神级中带，只可惜母球吃库后，并没有衔接到合适的下球机会。但是无所畏惧的他，却直接对准了极限距离的左上底带。不愧是拥有逆天准度的天选之子，高难度的长台依旧是轻松随意。更炸裂的是母球的落点，还成功校位到一杆最擅长的中带。这杀伐果断的一杆，足以看出小孩哥日后绝非是等闲之辈。尽管此时母球的位置对于小孩哥的身高来说略显吃力，但是只要球杆还能够着，他就能用炸裂的准度奉上最完美的答卷。几杆行云流水的进攻过后，小孩哥距离青台仅剩一步之遥，而被大号球完全挡死的黑霸，才是这场青台盛宴的高光时刻。